所有人都在讲现在是自媒体时代，是 AI 红利期，但是没有人告诉你该如何利用它来变现。接下来我就用我耗时8个月时间搭建的智能 AI 视频批量化剪辑工具来告诉你什么叫在 AI 时代吃螃蟹。如果你还在用传统剪辑软件制作视频，从文案、字幕、音效、封面、标题，没有2天时间是无法完成的。只要你用我这套工具批量剪辑视频，1天时间可以产出200条视频。我就是靠这个自动化工具，现在已经实现每个月在视频平台上收益已经超过5万元。这个软件真正厉害的地方在于它把从文案到音频再到最终成片的整个创作流程全部整合成一条高效的生产线，让我一个人就能完成过去需要团队才能做到的事。一开始我会先在软件里直接生成和处理文案，用它的文本工具快速编辑，拆分长内容，同时进行繁简转换和关键词替换，让脚本立刻变得节奏明快，适合口播，情感也更能打动观众。接着直接把这些打磨好的文案丢进文字转语音模块，瞬间生成自然流畅。带有专业情感的语音音频，完全不用再找外包配音员，也不用担心声音不够自然。有了音频之后，我就进入视频生成阶段，利用 AI 生成功能直接生成所需素材和图片，把准备好的图片和音频快速合成生动的影片，还能加入动画效果、手绘风格，甚至批量处理多条内容，让每支影片都充满视觉冲击力和吸引力。在这个阶段，字幕工具会自动生成精准字幕，即时纠错，并直接映烧进影片里，保证观众不管在什么环境下都能清楚看到文字，提升观看体验。同时，视频处理模块让我轻松完成镜像翻转、片段合并、添加片头片尾、调整滤镜和透明度这些步骤。而画中画功能更是亮点，能实现标准叠加、组合效果，甚至4层复杂工作流，让影片看起来专业又高级。音频剪裁转换、声波图生成、图片打标渐变、封面模板这些配套工具也全都无缝串联在同一界面里，更能批量下载全网影片素材，更是直接内建，一气呵成。就这样，从一个简单的文案想法出发，经过音频合成、AI 视频生成、字幕和画中画加持，最终输出一支高品质的成片。整个过程我只需要在这个软件里操作，效率直接提升了好几倍。作品的完成度和吸引力也大幅提高，真的完全实现了现在躺着也能挣钱。正因为这个软件让我把所有精力都放在内容核心，而不是被技术细节拖累，我才能持续产出优质影片，在平台上获得越来越多的播放、粉丝和收入。这个工具就是我创作路上最强大的生产力武器，它不只帮我省下无数时间，更让每一个创意都能快速变成现实。如果你也是一位正在努力做视频、自媒体内容的创作者，正为重复劳动和低效率感到苦恼，那么这个软件绝对能成为你改变命运的关键。它会让你真正专注在有价值的创作上，产出更多让人惊艳的作品。现在就来体验这条从文案到成片的一站式流程吧，你的下一支爆款影片可能就从这里开始。有需要使用的朋友可以直接在我的评论区留言，我会直接私发给每一位创作的朋友。